交岭风追残雪去，傲溪水送破冰来。顽童只问云中雁，这里山花那日开。拍得不错吧？嗯，专业。我的寒假实践作业又着落了。实践作业是春回大地吧？可这连花都没开呢。嗯，啊，不会太久了。今天可是雨水节气，俗话说一场春雨一场暖。哎呦，春雨节气前后，气温回升，冰雪融化，降水增多，万物开始萌动，草木发芽成长。有鱼。平度青仔，这24节气准确地反映了自然节律的变化。你们有机会要好好的了解了解。嗯，知道了知道了，爸爸吃牛肉干。阿姨做的平度牛肉干真是好吃。帝少，你去探探风，看有没有人。是，老大。老大，有人。有你个头！铁少，你去。是。老大，没人。走，吃樱桃去。老大，樱桃还没结果呢。哎呀！我用神器召唤出热风，让它提前结果不就行了？我猜这次会打雷。我猜会下雨。啦啦啦啦，暖风来。来了！失误失误，暖风来，暖风你快来呀！老大，老大，神器起作用了，太阳出来了。哼哼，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之中。老大威武。老大耶。哇呜。火牛去哪儿了？我要救好节气，你弥补我的过失。火牛快下来。火牛，你没事吧？疼疼疼。别动，你的脚受伤了。美丽的花儿可不能还没开放就枯萎。吹哨。我真没用，连一点忙都帮不上。你的作用大着呢，节气基地千年的和平可多亏了你呢。对，我是节气基地的守护神兽。今天是雨水节气，我去看看节气精灵醒了没有。立春，这一带气温骤升到了30多。啊，肯定又是年兽。我们快到承德宫了，马上接你们。我们来了，我们马上出发。哎呀，这樱桃怎么还没长出来？你们去园子别处看看。
哪来的烤肉香啊？这二月怎么和夏天一样热了？哎，樱桃树都要枯死了，得赶紧想想办法了。好像是天上和地上，又是你们搞鬼！砍招，烈阳！啊！立冬，拦住地兽！地兽，等等我呀！我又不是傻子，等你打我呀！陛下，别伤到樱桃树！糟了，没水了！可以用喷水车，平度，我们一起去打水。我们也来帮忙。好冻疼！啊，失灵了！嘿，不见了。人呢？我在这儿呢。这下你逃不掉了吧？可恶，又被他们逃走了。我们先回去和立春他们会合吧。哼。哎呀，水一浇上去就干了，白费劲啊。雨水节气没雨水。你就别绕口令了。对呀，雨水精灵，我们可以召唤它，给植物补充水分，午后相依，节气归位。用手环的力量，手环也有召唤的能力。雨水精灵，别睡了。雨水精灵，快醒醒！谁在叫我呀？耶！雨水精灵醒了。轮转四季，你就是我心中最美的花，欢迎苏醒，我的伙伴。草木萌动。陛下，找到年兽了吗？没有，连天兽地兽都跑了。我猜他们就躲在樱桃园里，节气不容有失，必须尽快阻止他们。每年公历的2月18日至20日间，就到了一年24节气的第二个节气——雨水。雨水节气标志着气温回升，冰雪融化，降水增多，这对农作物的生长非常重要。在这个时候，我国北方还比较冷，但南方大多数地方已经春意盎然，人们开始培土施肥，准备耕种了。雨水时可以多吃一些甘味食物，比如蜂蜜、菠菜、春芽、春笋、韭菜等等食物。雨水期间因为天气原因比较容易感冒，请大家务必小心哦。